大家好，我是维登牙医陈维聪医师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有些小朋友成长期间下巴越来越后缩，脸型越来越长，甚至牙齿越来越乱？很多人以为这只是遗传，其实呢，长期用嘴巴呼吸，真的会慢慢改变一个人的脸型，而且不只是小朋友，成年人也会受到影响。今天我们就带你一起来了解口呼吸为什么会影响脸型，要如何改善。很多人因为鼻塞、过敏、呼吸道的问题，长期习惯用嘴巴呼吸，嘴巴一打开，舌头的位置就会跟着改变。原本应该贴在上颚的舌头，慢慢往下掉，久了以后，牙齿的排列就会变乱，上排牙弓也会变窄，门牙跟着往前凸。我们来教大家自我检测一下，你也可以简单观察一下自己或家里的小朋友，平常放松的时候，嘴巴是不是常常开开的？黑眼圈是不是很明显？鼻子是不是常常塞住？如果中了很多项，真的就要特别注意咯。很多问题都是越早发现越容易改善，像是鼻子不通、长期鼻塞，不要放着不管，建议找耳鼻喉科检查，也不要长期只吃太软的食物，适当的咀嚼比较有口感的食物，可以刺激颚骨正常的发育。观察孩子的牙齿排列与脸型，如果发现嘴巴常常开开的，下巴会后缩，建议提早带去找牙医师做检查哦。大人如果有打呼，睡醒时还是会觉得很累，白天容易嗜睡，也要注意这跟呼吸道或咬合有关系。如果是小朋友，黄金治疗大约在6到12岁，这时候骨骼还在发育，调整空间最大，可以透过早期矫正、扩弓治疗，帮助牙弓正常发展。如果能够在这个阶段改善口呼吸，是有机会被拉回来的。8岁以后成年，骨骼大多已经定型，这时候单靠嘴巴闭紧、肌肉训练是没有办法真正改变骨骼结构的。如果有龅牙、咬合异常，还需要透过矫正治疗改善。重下巴后缩的人，甚至需要搭配正颚手术，才能够根本调节脸型和呼吸道的空间。很神奇吧？呼吸方式会默默影响一个人的脸型发育，尤其是小朋友，越早发现，越早介入，改善空间真的差很多。建议要提早找医师做评估，别让小习惯影响整个脸型的发展哦。